到那边快快那边是进到后花园快快后花园，不用找了，不用找了，老爷老爷老爷，我小子开荒唐，我就上京要浪荡，家门不应可怕子，名声浪迹锁门墙，正道是娘子不教母子歌，我总算是死了，王亲真得老妻叫上帝父王，老爷正在跟你起上。是，花轿一到，这个出生晚不回来，真是要把我气死了。我要生气，给老奴再去找找。林老爷，季老爷来了。吩咐客厅相迎。是。老爷，给老奴再去找找，再去找找。太师大舅爷，老四帮，老四帮，事情已是什么时成了？已经会日。老四帮，我送宝贝到府上，我来女婿为哪桩？为什么你名花轿并不花？为什么要是不拜堂？我呀人落所教内，在家是此宁新娘。莫非你夜幕把家梦不相当？莫非你夜幕把家照脸上？是我若应当你家，我得宝贝回家乡。大舅爷，今夜不必落胸膛，老许与菩萨来讲，金龙一笑一人归，埋葬真内无心郎。话已讲明，万请舅爷多多报案，万不是请灵媒到内室扫除。事到如今，也只能是此了。家父此事怎言呐？家父之中老有穷。拜见老四吧。二位万里，二位是老四吧。
在家中。师兄不在也无妨，与你商量是一桩。商量何事？琳琅切了无量的账，切账？切多少？哦，不多。我问你200两，哎呀，问你了200两。他欠银子他去还，我不想我来要账。哎，老伯不必怒问强，至少我理应当。是你们两个心甘情愿嫁给他的，就问他去要。只可琳琅为家事，高听贵母所管堂。新婚之夜红桃帐，家事门中面不光。告诉你，要是欠我们的银子不还，贾金龙就想太太平平地摆荡成亲。你们想怎么样？贾金龙借了银子，他老婆了。贾金龙借银子，他老婆了。贾金龙借了银子，他老婆嘞。贾金龙借了银子，他老婆嘞。虽要苦来我的光，你何必高声唱？贾金龙欠债200两，拿出借去不还账。我来问你们，可以借据？没有，可以水调？也没有。一无借据，二无水调，凭什么还你们银子？是他自己输给我们的。哪里是他自己输给你们的？分明是你们拐骗钱财！同到官府帮里讲，先当官司后背堂。我们，哎呀，与他老婆啰嗦什么？我们找他男人算账去。去。妹妹，贾金龙恰好表度即将完成，蔡家之事欲用再三相劝你，轻视不听。如今你亲眼所见，亲耳所闻，你要当机立断，切莫误了众生啊！兄长，小妹已是家门，乃是家家之人，小妹心意已决，兄长不必再劝。哎呀，拜见公公。不孝敬，劝子不孝，大器难成。金凤喜事有其风浪，令兄两言自成合理，须留儿子悉听真禀，绝不勉为其难。公公。
把子门外头，我在酒席之下也爱家。臣啦，把夫人留下的上红酒茶取来。好媳妇，这只把肉比菜上红酒茶，是你婆婆生前喜爱之物，我就把它交托给你，望你对你婆婆好好管教于她。来，我今带回上。多谢公公。老爷，大少爷回来了。少爷回来了。老爷，大少爷回来了。啊，在哪里呀？你看，你看，在哪里呀？你看，你在哪里？在哪里呀？弟弟，你这个出生人，老爷，吩咐站立拜堂。好，站立拜堂。一拜天地，二拜灶堂，夫妻对拜
相公可曾用完？哎呀，对什么时候了？我早已经吃过了。相公，你可知今天是什么日子吗？哎呀，你怎么忘记了？今天嘛，乃是8月中秋。你既知道今天是8月中秋，那你应该在家吃一顿团圆饭才是啊！娘子，你可有过饭啊？你倒还想着我嘞？啊，官生，你深夜才归，做甚去了？哎，钟师兄叫我吟诗去了。你我人婚3日，你每日里清晨出门，深夜才归，难道都在吟诗吗？妇道人家，男人的事你就少管。你自愿嫁进家家门，你从不随本门，三个复杂须请君，为衙里官夫君。哎呀，这是什么？这罗帕你是从哪里来的？我自己买来的。这上面分明还有叶子香气，分明是那个女人送给你的。好啊，刚过门3天，你就吃起醋来了。我那好不明白的冤家为了你功的面前满3分，相公啊，你要端庄给心扉，你要与我把妻尊。好了好了，谁不着了？还是早点按谁去吧。快把你做成这个样子，我去请你到一碗新鸡汤来。明天你可以去赌场赌
手上手拿我吧。到，美玉，那美玉。你快把金钗还给我，借我用上几天。这是婆婆遗物，公公所赐，怎可借你？既然是我母亲遗物，我做儿子的问你尽是客气，你把它当成福气来了。这可万万使不得，实是被公爹知道，叫我如何吃才得起。好啊，与那公爹来一望，老实告诉你，天时出头，父我做主，你不要死头没去。要是不顺，我将你一封休书推为娘家。你
真是形影不离。这叫天生一对，地丑一双。来，公子啊，请坐，请坐哈。坐。各位公子啊，今天开开心心在这里玩上一天，让我去打坐来。家人兄，新婚不久，你天天在这里，家里的新嫂嫂不会吃醋？哎，这叫做假话哪有野花香啊！二位神兄不必见笑，我弟弟此番用起来一说与我，让我天天在家，像我男子汉大丈夫，岂能说三不听？我偏偏要到这里来，看他们拿我什么办法？对，男子汉大丈夫，岂会怕老婆？哎，不过这位新嫂嫂可真是有点厉害啊！上回我们奉了你的命到你家中向你父亲要债，他倒好，要拉我们两个人到衙堂里向去吃官司去，真是拍了头顶。哎，你们说这些扫兴的事做什么？哦，今天白公子玩些什么？哎，这天台把剧，今朝这日子，哎，这日子，娇娇，你快看哈。只要公子喜欢，我随奉陪。妈，快拿嫂子来，来了哈！啊，二位神兄，我今天没有大野人，只有这上凤饭菜进茶。哎哟，这大户人家拿出来的东西都是宝贝了，可是上凤金茶要是打叫个台上，可是有法的好看的呀你。妈，女儿我哪有这样好的福气哟？娇娇，不要生气嘛，等我赢了钱，我就送给你。只是谢过公子。啊，二位神兄啊，你们看价值多少？依我看这3不了。哎，分明等这7两，真说是3不了。哎，这东西到了肚袋，最多只1半，这个是规矩呀。哎，好，3不了就3不了，二位神兄，请。来，对我吩咐子王准备酒菜。子王听到，夸，背上一盅上等酒。我要把财神多上来，我愿中各种名菜样样有，金光火腿正光耀暖金蛋，对，万里无锡有骨头，鱼子开生少得开。青灯白昂与那头，万语园中叫花鸡。那搿只菜名有点不吉利个，恐怕公子吃了葱没背呀，今日里该多开菜。倒不是烧上一只短短圆圆的柿子妹呀，家公子记得我一了嘞，花个银子。银子啊，神啊，有神。来，哎呀，
兄，哎，人票拨你100两，这奉差归哎，我。好好好。姐姐，哎，家人兄，我来吗？不来呀，不来呀。不要叹气嘛，这叫情上得意，赌上失语。没有银子，我真的来呀。哎呀，没有银子，我们好欠债的呀。是呀，公子，他们愿意签账，谁跟他们来放本？你我乃是知己好友，难道还怕你输了拉我们不成？好，再来。慢，家人兄，我们虽算是好朋友，那先小人后君子，要立一张字据。这难道公子会拉你们不成？列就列。好，列就列。家境家宽裕，父子虽贫终姐妹。来，再来。不要小心，千百方。再来。不敢注意担心。我们赢了。哎呀，家人兄，你又输了！哎呀，又输了啦！输了。再也没有什么东西可以赌了。咦，还有我这条老命，一并押上去赌。对对，马上出声，我自先。我求上京都拉油，老夫一去1800公四他逢场离家走，终日旁标与懒惰家里的惨难暴力，家门风会怕哇，自暴自弃过相遇，今日里浪荡我今我气也出生啊，八字如今从此许大少爷，所应将心快不来，不说与郎要发财，年满不回你说来来，少夫人生气，贪生的家里事，夸夸跟我把家归，生出赔礼把头看。哼，一个奴才竟然管起自人来了！是呀，就是这个老东西把你母亲领到这里来的。大少爷，
我的事不要从今日你休进我家大门子，你我父子一刀两断，为父。老爷，老爷。家境隆，心神重。家难归，妻难逢。早夺妻。家中，话到即去，他半面空，终去压他起初有争锋，又是吵来又是闹，吵得我原来心烦头也痛，一定是他与我把事相
啊苍天，我家进入四进士，与家难归。众人见我说骂，没有人知，妈妈就将我赶出了妓院。只有向杰兄借些银子暂度温饱。杰仁兄在家吗？来喽！哎呀，杰仁兄，哦，原来还是家人兄。家人兄，近来在何处逍遥？哎呀，说什么逍遥二字，没有人子将我赶出了妓院，只有向杰兄借些银子暂度温饱啊！你我本是知己好友，理应相助。这是我近日来连书机上，囊中空空，你还是到别处去借吧。哎呀，杰仁兄啊，我要是有别处可借，我也不来麻烦仁兄你了。看在以往情深的份上，你就救济我吧。好了，不要再啰嗦了，我还有要事在身，难以奉陪啊！杰仁兄，想当初我在你身上花了许多银子，如今你却分文不借呀！什么？当初你把银子都花在那个李娇娇身上，关我们什么事啊？我来问你，你欠我们借据上的银子，什么时候还给我？你看我这个样子，怎能还得出来呀？两你一还不出来，你叫我滚！你叫我滚！杰仁兄，哎，杰仁兄，哎呦，真是如此小人。那边有人来了，哎，这不是李娇娇吗？怎么，她身边还有一个男人？给我算过一把啊！哎，我家悄悄有病，不能接客啦。好一个有病不能接客，原来是接了一位贵客。哟，你倒吃起醋来了！啊，常言说得好，搿妓院大门早暖开，老客一走心康来。你要想我们家娇娇啊，快拿来呀！什么？银子啊！这妈，哪个用一个这穷鬼随我瓜呀啊！你们这般都是吃人的魔鬼！万言我切草，我青草，骂一声娇娇在郎中。说什么愿就永在园中里，恰原来花言巧语将我哄。我为你今年花费钱，父子情团难相逢。我为你离你切不过，夫妻何出国西呀东。今日认清你真面目，要我当时在人中。马上家鸡龙休要发中风。
欠战为贵王，王相来争凶。来，将他衣裳脱下来，我与你们拼了！三生石上是沉梦，彩梦醒来一场空。在桌上，媳妇，看来我已不久有人死。公公，过来，我话拜托你，好媳妇啊！家事相连同，阴曹愧欠祖先辈，神仙万象从。教儿不严，这都是我的过错啊！等我死了，等我死了，你就把我葬在高坡。
母辈要草薄而立。好媳妇，自从你嫁的家家，未曾想过也是轻薄，真是愧对你了。待我死了，你就为做娘家，另配高门去吧。不，姑姑，金龙他还是会回头的。他怎能回头？除非是出西方。姑姑，少夫人。谢世民王良心又来讨债了。我与他们拼了！老爷，姑姑，老爷，老爷，姑姑，老爷。家人兄在家吗？原来还是邢嫂嫂。邢嫂嫂，家人兄呢？你们不知反来问我？你们是无事不登三宝殿了？哦，我们真是来拜访你这位观音菩萨。遇到是来者不顺，顺者不来。是有点不顺。是来，你们是将前去带来了？当然。那叫我看。不叫我看前去，凭什么还你们银子？嘿，拿去，念给我听。李家居神贾金龙，今家见世民王良心二人，问银3000两。延期2月，召集不完，以往差2天做抵债。好一个糊涂的贾金龙啊！听见了没有？只要还我们3000两银子，我们即刻就走。要我的债吃也不难，是有我2件事。哪2件？晚间有需写下手条。这个是说，那儿从今之后，立誓不与贾金龙来往。哪个娃跟这个穷鬼来往了？我们早不与他来往了。贾金龙被你们骗去的上王废柴金财必须归还。哪里是我们骗去的？是他自己输给我们的。现在无此，再把我送进李娇娇来，怕是拿不回来了。说价多少3不了。陈来，将我败家人此去出500两，家身听着，在将我张脸碎尸，必卖3000两。是。这里是500两，难度200两，必须先将上王废柴金财再还，事实不顺，休想3000两。姓简的，你与我写下手条。是。你要与我写清楚，你要与我写明白。是。
拿去。你还是在上面打上水。哦，是。临走之前，我还有一言相称：你两人若是真面不符，贾金龙的下场就是你们的前车之鉴。少夫人，少夫人，少夫人，老爷他已亡国了。妹妹，你兄长啊！妹妹，是今你家破人亡，贾金龙又下落不明，你还是在为兄为家去吧。兄长，我怎能乘人之危一走了之？贾金龙不在，我要代父守孝八十。妹妹决意守孝80，兄不阻拦。待等你80期末，我再来接你回家。兄长，如今贾金龙不在，我要找他回来。哎呀，妹妹，你一个女流之辈，怎能抛头露面出门寻夫啊？兄长，想先找与花木兰退伍从军，故与莽将女亲历寻夫。我半月呀，纵身踏遍天涯海角，也要将丈夫寻找回来。妹妹。别提
上，也好吧，大姐，你们好吧？花花世界。当初千金盛会后，是今去他一问难。当初玉鸟也出大是今南疆把一场，当初身穿玲珑缎，是君破衣难与红，当初有家不归家。
困天降大雪，不能行走。现也有家绿地，我们此部何不三思一想？但等明早雪停，再去召见大少爷的下落。是好，这是一路之上连累你老人家叫我于心走。不测此言，但愿能早日找到大少爷的下落。店家，店家，殿下请坐。店家可有请节往接？哦，好，我要一大一小两节。自身请。喂。
你坐在这里，叫我怎么说生意啊？走。大嫂，我有3天没有吃饭了，走也走不动了，所以在廊檐下歇歇，望大嫂赐我一口饭吃，我感恩不尽。看你年纪轻轻，手脚灵敏，不靠自己谋生，整个讨饭肚子。走。哼！我苦苦哀求于你，你不来救济于我，还要什么于我？这成什么道理嘛？道理？跟你这做生还讲什么道理？滚！没有敢贫道！老实告诉你，我今天就是死，也要死在你的店门口，看你拿我什么办法！你，当什么呀？哎呀，当人家！店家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，不能动气大声，你尽管当声。你不是大少爷吗？你不是嘉兴大嫂吗？真是恼怒！大嫂！哎呀！大少爷，店家！哎，大少爷，店家，快去我捏出来！快！大少爷醒醒！大少爷！哎呦，大少爷！哎呀，大嫂！你这里了！哎，当心烫！吃得嘎梗，碗呀不用打嘞。大少爷，你真为流落在办出真理。我们有理，在你这院过下去，故所以在此乞讨为生。大嫂，不知我那苦命的娘子可好吗？少夫人被舅老爷接为娘家，下落不明了。娘子啊，是我害苦了你呀！哎，不知我那弟弟可好吗？你那弟弟嘛，他你却已亡故了。弟弟呀，是孩儿不孝了。大嫂，店院家产还剩多少？店院产业全都被你输光了，王差也马结新主人了。是嘞，你又跟新主人了。此番跟着新主人出门经商办货，不想这次巧遇大少爷你哟，家破身亡。苦啊，苦！早知道苦，你也不会落得如此地步哦。大少爷，不必悲伤，那老奴我这里还有10两纹银，三表志不成心，收下啊。大嫂。想当初你苦苦相劝于我，我不听你的相劝，我要恩当于你，金龙对不起你。大少爷，快请起，
告辞了。哎，回来，大少爷，我来问你，这2文银，你能多用几时？给我2个月才能温饱。12文银，能度2月，可想你当初在一天之中，将家中的田园产业全都扒光。我再问你，12文银用完，你又怎样打算呢？只有再来吃它。家中田园产业全都扒光，只是我有一件宝贝没有得手。宝贝，哎，什么宝贝啊？就是你这双手，当初就是你这双手，将家中的田园产业全都扒光，今天要靠你这双手死上去哩！大嫂，人人都夸我不起，我总算有谁有什么用哦？好啊，我家子人叫我找一个姐夫挑担，只怕你大少爷吃不起苦哦。大嫂，我只要一口饭吃，什么苦都能吃的呀。只怕你呀，久病从亡。大嫂，我说是这样迷恋毒杀，你就斩断我这双手。大少爷，好，你等着，我这就去告诉我家主人。等着。哎，大嫂，见了你家新主人，可千万不能说我是你的旧主人。怎么，你也怕起羞耻来了？好，老奴知道啊。少主人快来，少主人快来！大少爷找到了，身在哪里呀？就在门外。哎呀，带我去见他。慢。命他先来见我。是。大少爷，我家主人叫你进去，说话可要当心点啊！结果主人，低头。是。嘉兴人你来我手下当差，须懂得2个规矩：是。一要早起晚睡，不能偷懒；是。二要说话诚实，不能上监狱堂；是。每月2两2钱，这里先给你10两银子。买，不要有了银子就丢了篮子，留着他手大有用处。拾起来，拾起来。是。人到结此当智慧，愿你从此不心改。
还需烈火啊烧，只怕腹中30刀，胸中去年余未长，只怕未到义正院，欲把为友来计较，必须要使他明是非，才能够心情不同调。你看他每日起上去一觉，你看他每日咕噜在月朗，我看他心中明灯一点闪，听说来重新做人归正啊！茶到山顶将他带。我们这次登上一位，好快命他官上哎。是，喂，姐夫，快跟上来！哦，来了。公子落难马带跳。二月早起遇欢人，我家浑身也起毛，从担压起路颠苦，上中七岁跑，再苦也要牙关熬，始终是谁苦是早。主人，我来迟了，耽误路程了。这道路不平，你肩挑重担，不累挂你。放下担子，在此歇着一位。啊，不用谢，不用谢，过路要紧。哦，是此你我玩玩而已。只见他低头不语把担讲，上面尽是面无笑。放下，下步。你有什么幸福事？说出与你结拜郎。我问你，心诚名在去何方？真美在半日真长8万趟。世人问话，夸夸为得呀。一女问得我烈发烧，我也会得，我便一套。家子为
亚县在从今日起，我们就叫他金总。是金总啊，你往下讲。是。父母早早都亡故，由于长天后丧，无力再度生耶稣，流难他乡早晚逃。原来还是上天灾得你流落家头讨万毒蛇。哎呀，这天灾嘛虽是可恨，这神为嘛更是可恶。我已见得，你们想呀，这是碰到天灾乃神力所不能所办，虽是一时辛苦，只要勤劳美生，还能重建家园。那要是神我呢？说起神话嘛，我倒想起一个人来了。哪一个啊？喏，就是你旧日的小主人啊！哦，就是那个贾金龙啊！哎呀，是啊，郎当公子贾金龙，一真元人崔明章，国父真言不要好，万贯家财俱备到。问问妻子无年高，新婚娇妻家中好。自造神母娘我们，无力今生为相望。倘若人落在人世，定然比他更了当。此人已老奴困啊！这世间之上，好事能变坏事，这坏事也能变好事啊！何以见得呀？老奴我倒想起一个人来了。谁？此人乃是前辈老先生任元和，他自己迷恋烟花，把银子花光，人路上街乞讨为生。二来，他发奋用功，上京官考，得中功名，已经还乡里。哎，像那陈元武怕子为头，是多亏了他去李亚县有7国之功。哎，可惜贾金龙没有遇到李亚县，偏偏结识了一个李娇娇。哎呀，主人，睡不着了，我们还是快快滚路吧。金总，哎，与我滚路。是。金松，放下担子，席上一位。哦，我们在这望儿铺上歇上一歇吧。大
大嫂，啊，好奇怪呀！奇怪什么？其他文物都找拿，唯一这文本找不而了。你问这墓碑少不嘛？可怜的仙子人呐！哈哈哈哈！这是贾金龙之父贾红一之墓，只因他深陷犯下了从子之罪，死后敷衍去见贾氏祖先。对，今日路过仙子人问的，理应祭奠一方，力表老奴之情啊！事事没有极品啊！哦，前面有片梅林。哦，对呀，前面万叶如梅，我念这张纸字出每一句也表诚心。好，请坐。你在此稍等，我们去就来。哦。弟弟，不孝儿回来了，不孝儿回
可怜你大伯子不孝，反里不顾情理也快教，可怜你既老成亲，家亲落花江。弟弟呀，望你命中求成平。弟弟呀，从我西呀最正堂，子人最好。我们还是下铺滚路要紧。啊，秦总，你为我有啊？一粒沙子飞进了我的眼睛，哈哈，只要擦去灰沙，眼睛就明亮了。秦总，哎，你为大家中明理看书采园可好？是，只需安心在家，不需出门游荡。事为民，先当断你两条腿，再将你赶出门去。是。子神吩咐记下了吗？神在屋檐下，正光不低头。慢点，慢点。亲人对你把手掌，两手专指地为家。来此已是前公之家，不知神在不在？前公子在家吗？来了。哦，原来是嘉兴大叔。王公子也在呀。我来看看见相。哎，不对呀，你们
怎么会落成这个样子了？哎呦，嘉兴大嫂，我们也追上你大少爷的路了。都怪这个狠心的宝儿与无情的李娇娇，害得我们这样啊！好，大嫂啊你今日到来有归过？告诉你们，贾景龙回来了。啊，贾仁兄回来了。故而请二位再去赌场一赌。叫我们再去赌。再去赌。哎，我们再也不赌了。你还是另请高明。来，事情嘛是这个样子的来。好，行吧。光阴似箭，一转眼已是半载了。抬头只见明转家生气，半载昔日平原去别祖财百万生下落。命运将我苦捉弄，人生旅途多宽苦，终日多聚才会有比难诉才更苦，一起相家自愁情，为托音信难相逢实际
兄，家人兄在家吗？外面敲门的是谁？怎么连老伴儿的声音都听不出来了？原来是你们！家人兄，家人兄，家人兄。你们来做什么？哎，闻听家人兄归来，李春月的李娇娇十分想念于你，故而得请小弟要请家人兄过去相见。好一个下贱的李娇娇，她还有脸来见我！你们去告诉她，贾金龙早已死在外面了。世间只有一双谁没有万贯钱财。哎呀，你的李娇娇做什么了？家人兄，你进来做小妾啊？宽税采药是我最大的乐趣。哎，像家人兄风流倜傥，这么轻易的日子，你怎么过得下去啊？来，我们来解解闷。喏，东西我都带来了。我们是好朋友嘛啊！拿来，好朋友，好朋友，你们可真好朋友，穷途相聚是何故？不过修子在当时，还想引我入歧途。你俩这边不回屋，抬身上去是生活。从今之后，到外面不许对我贾金龙三个字。你们与我滚！家人兄，哎，我们再玩一玩嘛，家人兄。哎呀，哎，滚！哎呀，家人兄，哎呀，我们再来玩一玩嘛，啊！哎，家人兄，哎，怎么样？外面敲门的是谁？我是夫人的陪嫁丫鬟，名叫桂香。深夜到此何事？我有一事相告。男女有别，明日请早。唉，好一个不明白的金钟姑啊！轻轻叫声。
家起家，大我是爱徒成长，家切莫。我走上前去把院门开，关小姐，我来开门了，关小姐。我歇息一把，错事中，今日自从做人，必须尊重我师傅，劝你快快回堂去，随便开心千里路。师傅，开门，开门啊！嘿，下前女子须把火，引得我银棒走前路。你是后来去做，莫怪我把做成夫，你我滚滚滚！郎中江西府，一片真心为国少子人挑把那一身国香，年纪中到苦忙，年两官上，我家心为有子，为把心担。但愿他是真经，烈火难花。有请少子臣就席。子凭写字本，四臣先死信。子臣，我一名警中到库房问账去了。哦，你在库房放了多少银子？都放了200两。 200两。哎呀，官人呀官人，但愿你不要被这200两银子迷住了心哦。妹妹，你呀，哦，你快他来了。兄长，你我招之而迎。好。结果做成罢了，秦总账不可担，其他账目都对，唯有一笔账目多出了200两银子。哦，好一个诚实的秦总，秦总，我今日出门去经商，上会闻名200两，地上街坊散散心，我望为他心。
一片真心的我，我不该欺你瞒你呀！哦，你瞒我什么呢？主人，我不叫金钟，叫家金龙。我就是气死老母，别再言起再打我家的家金龙。不是的呀，哦，老奴何有差错？他明明是你局子的小主人，你怎么连我也隐瞒起来了啊？哦，老奴知在。李江明，我也不来管你，快快起来！你为我跪地不起呀？我要求主人两件大事。哪两件大事？主人，做马老为我全放下。哦，这乃是你一片小道之心，理该相助。再把我把苦命的去啊来寻访。叫什么名字？也起名叫八月阳。家是哪里？家子西到八家庄。家庄啊！哎呦，巧得很哦！我经常到八家庄，把脸的与我与来往。八连兵乃是我的舅兄啊！因家亲贤婿将他请家亲龙主人，对他当面心思讲，他啥发怒的人呢？他啥骂你的师娘？当你把你去认错，我在一旁来帮腔。多谢主人他听能滚动，心肠软，听为墙里来我娘。谢主人。舅爷驾到。舅兄来了。舅爷最好。舅兄来了。哎，舅兄在哪里呀？舅兄。舅兄，贾金龙，你好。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。一见浪子要娘，马身父亲父女人，家中身旁事到最，一家亲生不顾问，与我面目叫舅兄，舅兄，大家丈夫你怎能去啊？二舅爷不能打。哎呀！二舅爷，主人，主人快来救我！舅爷，主人，二舅爷不能打。主人快救我！主人，舅爷，舅兄，舅兄。过去只是结高错，舅兄兄弟给一，十年当来十年
爷请坐。多谢舅舅，多谢舅舅。哎呀，舅舅啊，不知我那苦命的娘子可好嘛？今日你倒想起你的娘子来了，我那妹妹早就死了。你说什么？她被你气死了。死亡！道生，哎，哪会骗你呀？哎呀，我的气！哎呀呀呀呀！哎呀呀呀呀！大少爷，大少爷，大少爷醒醒！大少，哎呀呀呀呀！完了完了！少夫人快来，少夫人快来！哎，大少爷，大少爷醒醒！大少爷，大少爷醒醒！哎，大少爷，大少爷！闻听夜情丧了命，哎呀，我的妻不是一时了财神。你们让我去死！哎，大少爷死不得！哎，你们让我去死！哎呀，你们让我去死！哎呀，哎呀，你们让我去死！你们让我去死！死！哎呀，妹妹，哎呀，哎呀，你们让我去死！死不得！哎呀，让我去死！家亲。娘子，爷亲。哎呦，哎呀，娘子，哎，娘子，来，哎呀，哎呦，娘子，哎呀，娘子来，快坐下。哎呀呀，娘子，你害得我好苦啊！不，是我害得你好苦啊！哎呀，娘子，你还没有死啊？死了还能和你讲话吗？对，大叔啊，快把我的主人叫来，我要多谢他的救命之恩。你要找主人啊？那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办这拯救你回家的是他。哎呀，师傅，叫铁子明王良心与你度过的也是他。驾奔归乡，到菜园有你私奔的也是他。救你，是你，爱你，痛你的都是他呀！娘子，家娘
娘子，你就饶了我吧，娘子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娘子。少夫人，你就原谅少爷了吧？啊，娘子，怎么？你这个冤家，娘子，难道你还要恼怒我也想你？哎呀，不过多谢少夫人。哎呦，哎呀，你呀，大嫂，好了好了，九爷今日就是王道节日，何不接少爷夫人他们送饭化作荣晚节礼？言之有理，你们快快进来给我一番。对，大叔言之有理。过去的假期龙就让它过去吧，我与娘子同玩化作。好，快快请给我一裳。娘子，站立备打。我是来贺喜的啊！小朋友，哎呀，这是我们自食其力争来的，自食其力。好，好，我可去收下了。什么？越来越